好，在这边我有二刨 x 加一和二刨 x 减一等于五，然后我们在这一边呢，我把这整个乘上去，然后它就会变成二刨 x 加一等于五括弧二刨 x 减一，然后它会变成五个二刨 x，然后减五，OK，这一边这样让乘进去，然后这一个是二刨 x 加一。然后在这一边的时候呢，我要的是 x 这边五个，这边一个，这个其实是一个二刨 x，所以我把这个小的搬过来，这个搬过去，所以它会变成一加五等于五个二刨 x 减掉一个二刨 x，所以它变成四个二刨 x 会是等于六，然后我的六 over 四会是等于二刨 x，这一个就是三分二等于二刨 x，所以我们没有任何一个号码，我知道那一个什么二刨零是一，然后二刨一是二，然后二刨二是四，这样以此类推嘛。可是这一个二刨 x 等于这个三分二的时候，也就是1.5的时候，我 log both side 咯，log 1.5等于 x log 二，OK。所以我 log both side，OK，在这边三分二等于1.5，然后我的 x 呢就会是等于 log 1.5 over log 二，所以我在这一边我就有那一个log，然后1.5 over 这一个 log 二，然后我拿到的是这样，OK，所以我拿到的答案是这一个。0.584958585，这样0.585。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呢，我要知道我的答案对不对的时候，我有几种方法来检查。第一种方法就是我把这个缩回原本，所以我有二 power alpha x，要 alpha x 啊，给了 alpha x，然后加一 over 二 power alpha x，然后减一，然后我放 CLC，我的 x 等于0.585 塞进去，它会接近五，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，我这一个我是第一个 check 的方式，就是说我在这一边我就 check，我上那个 x 等于0.585，OK，这一个。蛮接近五了，OK，好。另一种方式呢，就是说我在这一边，我有 alpha 等于五，然后我们在我的 CLC 上面有这个功能，黄色 SOLV solve，然后你按 shift solve，他就问你 x 是什么号码，你放零，然后你放等于，随便放一个号码啊，你放零也可以，放一也可以。然后你再按等于的时候呢，他就会帮你放那个找到它的 x 是0.585。然后 left to right，这个 sort 的功能其实是很强大的一个功能来的。它在 linear，然后它在 quadratic，然后它在 cubic 都能够用这样的方法，甚至 log 啊、indices 啊都能够用这样的方法。只是它一次只能够找一个最靠近它的那一个了。然后就是说，当我的 x 等于0.585的时候，它的 left hand side 减掉它的 right hand side 会变成零，这个就是我的答案了。然后甚至呢，在这一边我还有第三种方法来检查答案。我们要感谢科技，desmos。So 我这一边我有二 power x，OK，二 power x，然后over 二 power x，OK，减一，上面的是加一。它等于五嘛，我们不要等于五，我们就让它是减五这样的东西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拿到这一个，就是它，OK，就是你把它变成的 y 等于，就是刚刚这一个等于零啊，就是说我的这搬过来，二刨 x 加一 over 二刨 x 减一减五等于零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拿到这样。当然你还有另一种方法是这样，OK，你如果你放等于五的话呢，它就其实它有帮你 solve，它 solve 的那个答案是这一个这一条线整条线都是
是这条线我们找不出来是什么了，OK？但是我们在这一边的时候，它会这样，然后你有那个什么 y 等于 5，就是它的整个东西等于5的时候是0.585啊。你可以用这样的一种方式来做，来用 desmos 来 sort 来 check 你的 answer，这个是一种方式。然后还有另外的那一种。刚刚我另一个方式是那个减五，直接在这边减五，然后呢这一边就直接有它的这一个是它的那一个root 上，就是它的答案。OK，就是这样。所以你也可以看到，就是说我们用刚刚的这一些的情况之下，那答案还是一样的，都是拿到。答案是0.585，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，我们这一个是这样，为什么会是这样的呢？就是在这一边，我的这一个，我把我的这一个搬过来，所以它就有二 power x 加一 over 二 power x 减一减五等于零，就是这一边，OK，然后我这一个是我的那一个。function of x 是这一个整个东西，OK，好。